花溪有3位贵为一方至尊的童养夫，一是东岩世家继承者东岩离，身负穷奇血脉，嚣张跋扈，却只为他低下高傲的头颅；二是南玄世家继承者南玄商，身负麒麟血脉，清冷出尘，却甘为他一人化作绕指柔；三是西君世家继承者西君梦，身负羽族血脉，邪魅风流，却情愿一心一意地守护他。他们对他百依百顺，摘星揽月。然而在三夫临门的大喜之日，新娘却被堕了魔的连妖桑颜掳上诛仙台。桑颜还不快放下！希儿怎么会有你这样蛇蝎心肠的双生姐姐？你根本比不上她一根头发。你若敢动花溪，便要想好迎接3大神兽世家的滔天怒火。事到如今还穿着和花溪一模一样的嫁衣，莫不是还妄想鸠占鹊巢，取而代之？我们既是并蒂双生莲，你作为姐姐不肯让我吗？为何见不得我幸福？6界皆知今日花溪3夫临门，可又有谁知晓你们3人本该是我的未婚夫，所谓的神女也本该是我。凭什么她顶替了我的身份，抢了我的婚约，关了我的连随，还要我宽宏大度的接受？如今我万念俱灰的入魔，且拜你们4人所赐，这一刀便是给你们的见面礼。红尘来去三无痕，千秋当歌思故人，不见千里万里悲欢与爱恨。300年前，我与小妹乃是并蒂双生莲，双生莲一强一弱，而我则是身负净世青莲神格的强者。彼时天命书预言，神女化莲，普度众生，得元始天尊收徒，更有3位天定良缘的道侣奉其为妻主，与其风雨同舟。我深知冥冥之中的宿命，便日夜修炼，努力化形，欲上9重天求道，却没有想到我百般呵护的小妹，竟会趁我渡劫堕入神河，抢我半生灵珠。那日我九死一生，被雷劈得差点魂飞魄散。凭什么你生来尊贵吓我一头？这不公平！对不起了，姐姐，这所谓的神女，妹妹替你当。修行根基被毁，等我温养好神魂，再上9重天之时，小妹却已顶替了我的身份，混得风生水起。3位神兽世家的继承者亦对她千娇百宠，即便验明正身，他们也不愿还我公道。希儿当初心性幼稚，才会犯错。我东岩离此生只认其主一人。你们既是双生并蒂莲，便一荣俱荣。过去这么多年了，莫非还要斤斤计较吗？花溪既融合了神格，便证明神女之位与你无缘。此事讲究先来后到，学会放手成全吧。他无辜地躲在他们身后，任由他们为他撑腰，而我身后却孑然一身，一切都不再属于我。可后来还因世夺神格而阴煞入体，并不久矣。他们竟然联手亲自剜了我的连随，为他续命复原。如今我大难不死，却是千疮百孔，我的道心入了魔障。谁也想不到，世人唾弃的魔女，竟敢挟持3大神兽世家继承者的心尖宠上诛仙台。他们笑我身着嫁衣，不自量力，还做着痴心妄想的舔狗梦。殊不知，我早就已经不在乎这一切了。我只想化身红衣厉鬼，让他们不得善终。够了，别再退后，别伤害希儿。此刻回头，饶你不死。姐姐，你当真这么狠心？我从未想过活着，天道在上，我桑颜睚眦必，宁愿玉石俱焚，死后化身厉鬼，我也要生生世世纠缠你们，不死不休。别怕，我真是不甘心啊！为何我满盘皆输，他却顺风顺水？这世道当真如此不公？恶毒女配忠义联合犯了，跟主角作对的下场就是死无葬身之地。真心疼我家花溪，作为女主却挨了恶毒女配好几刀，HE 的结局总是那样坎坷。花溪有主角光环，按照剧情走向啊，定会被3个帅气又多金的道侣救活。
这些声音是什么？我竟是所谓的恶毒女配。在我跳下诛仙台后，我意外看见了所谓的书中弹幕。原来我所在的世界是一本大女主修仙文，女主花溪是坚韧顽强的小白花，从羸弱的双生莲逐渐步步登仙，引得3大神兽世家继承者对她保驾护航。而我则是书中愤世嫉俗、恃强凌弱的恶毒女配，一心同女主作对，最终死无葬身之地。即使花溪被我用弑神刃正中心口，她依然不死不灭，被3位至尊以血为引，救活了她。我这才醒悟，原来配角打败不了主角，他们的故事还在继续，可有我永远停留在深渊里，被痛苦的过往桎梏。哪怕是死后，我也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的盛世婚礼与判我不得超生的葬礼同日举行。神女与3大世家继承者结为道侣的大喜之日，怎还撞上魔女出兵的时辰了？相传这魔女桑颜死前一袭艳红嫁衣，神女大人怕她怨气冲天，化作厉鬼，便要在这样光明璀璨的日子里，将这晦气魔女的尸首塞在贴满符纸的棺材里，送去乱葬岗，于是永世不得超生。而如今的我，只能化作亡魂，飘荡在这世界。留下棺材，本尊饶你们不死。蛇瞳如月，银发胜雪，周身鬼火悠悠，行者皆被焚成灰烬。这是上古魔神腾蛇。传闻这位万岁老祖宗嗜血残杀，一口气便能吞下一座城的人呐！天啊，他竟冲破了封印，再度降世，还不快闪开！我要冲撞了魔神大人！上古神兽腾蛇，他为何要拦我的棺材？我何时招惹了这样的大人物？我可不知这本书里花溪还有4号舔狗，连我死了都要抓起来帮他鞭尸出气了。桑颜，本尊等你许久。你居然能看见我？一个是人人偷窃不懈的恶毒女配，一个是人人得而诛之的凶残反派。你我皆是被剧情操控的同路人，自然天生一对，心有灵犀。你的结局是跳下诛仙台，永世不得超生，而本尊的结局则是被主角合力镇压3天3夜而生死道消。结局？难道这都是注定的剧情吗？可配角的宿命便活该被抛弃，配角的公道便活该被践踏。在世人眼中，本尊是吉凶神格，便该十恶不赦，罪无可恕，人人得以诛之。哪怕本尊从未伤及无辜，可这便是书中世界既定的反派设定。无论重来多少世，本尊都困在这个轮回里，被一次又一次的杀死。本尊本已认命摆烂，直到本尊发现，桑颜，你也觉醒了这书中世界之外的意识，你是唯一的变数。可我又能做什么？你既同样心有不甘，本尊可燃烧精血，施展禁术，让你浴火重生，回到过去，拯救你，亦拯救我。桑颜，你的任务是攻略3大神兽世家继承者，并夺回属于自己的力量。唯有争夺戏份，走女主的剧情，让女主无路可走，以身入局，以爱为营，成为书中真正的主角，才能彻底改变命运。叮，恭喜宿主绑定恶毒女配翻身系统，此路即开，永不回头，唯有逆天改命。此神技可一定程度干扰书中世界的规则，亦可看见世界之外的弹幕。对了，世人只知本尊是腾蛇，却不知本尊名唤北冥宿，你是第一个知晓的人，记好了。那日天意朦胧，才受清风雨中，前来终究对与君同。叮，恭喜宿主绑定恶毒女配翻身系统，此路即开，永不回头，唯有逆天。我一个能看见书中弹幕的恶毒女配桑颜重生了。只是我偏偏重生回3个大佬，如若小白花对我仗势欺人的天崩盖决，逼使我历经千辛万苦才登上9重天，将真相封住于世。我却没想到所有人都选择站在他这
边不明是非。这恶毒女配非要夺回青莲神阁，害得我家身娇体弱的女主心急用饭。好在元始天尊闭关，3位男主便给女主撑腰，狠狠惩治这个恶毒女配。都在冰坛上跪足整整49天了，这恶毒女配还不肯退让，真是犟糊涂。反正四海八荒谁也不知，9重天上只会有一个神女，3位神兽世家继承者也只会认一个妻主。哼，桑颜，你这般不依不饶，莫非在痴心妄想我们会弃了希尔，该娶你？别想了，什么天定良缘都他妈扯淡，老子才不会喜欢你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桑颜，若非花溪给你这个双生阿紫求情，你甚至都无法留在9重天。青莲神阁已与花溪融合，既成定局，本殿劝你好自为之，切莫执迷。都是我的错，姐姐，你就这样见不到我幸福吗？还真是熟悉的道德绑架。上辈子的我何等无助，不明白自己只是据理力争，将真相公诸于世，为何就成了他们眼中的盛气凌人，被人一次又一次的放弃，甚至还向天道盟誓，斩断了我与他们之间的姻缘线。我南玄商，我西君墨，与你既是天定良缘，便向天道退了这桩婚约。此生此世，绝不会与你有半分情爱。誓言既出，绝不后悔，否则永坠地狱，不得善终。好在这辈子的我不再对此抱有希望，没有希望便不会失望。与其等他们又向前世当众退婚羞辱我，让我成了四海八荒的笑话，倒不如我先以退为进，也好以绿茶之道还治绿茶之身。抱歉，我想通了，是我太过执拗。或许小妹当年趁我渡劫夺我神格，只是无心之失，她与你们3人才是天作之合。我便放手成全你们吧。这是我与你们的姻缘线，今日斩断，便是向天道退婚，自此再无纠葛。丁，3个渣渣集体好感加30，当前0。哇，欲擒故纵，才让他们对我回归正常人的好感。唉，还真是3个没心没肺的狗男人。奇怪，我这双生阿紫上辈子不撞南墙不回头，这辈子反而服软起来了。太好了，姐姐，你终于肯跟我冰释前嫌了。是来有邪祟在九幽地界作乱，姐姐，不如我们一同去净化，这样不仅造福苍生，也好向世人昭告我们和好如初。重来一世，我依然是这个世界的赢家，而你照旧是我的手下败将。桑颜，前世的苦难该有的你一样都少不了受。我就等着看你重蹈覆辙。花溪真是心地善良，这么快就跟恶毒女配握手言和，还要带她改邪归正。3位男主齐刷刷奔赴女主的名场面就要来了，3个男主只会坚定不移地站在花溪身边。前世花溪也是这般惺惺作态地邀请我同去净化邪祟，然而当我面临危险时，他却自导自演。快救我！这一场踏平山水，受多少那一刻我便知晓，3个男人眼聋心瞎，而花溪则以我遍体鳞伤为乐。可这一世还会如你所愿吗？小爸爸，哥哥们，看样子邪祟众多，不如大家分头行动，只是莫要离得太远，好互相照应。仙说的对，喂，桑颜，你灵力低微，可别成了我们的累赘。前世花溪一心要让我知道我在所有人眼中分文不值，毫不重要，可这一回我却要将计就计，借此打破他们对我的刻板印象，从偏执小妖女变成早死白月光。哼，麻烦精就是麻烦精，才说完就添麻烦了。到底是希儿的双生姐姐，不可放任不管。就只阿猫阿狗而已。狗眼里南玄商，请君莫救我！
桑颜，我重来一世，便是让你又一次眼睁睁地看着你命定的道侣，统统悬而弃你的景象。别管我，快去救小妹！与其被妖兽凌虐而亡，倒不如换取小妹的平安。我这一生从未有人护我心，我总是不及小妹有许多人爱着。或许我死了，才是对你们最好的成全。这一回，我不要你们选，我要自己选。呀，桑颜！你们怎么？难道恶毒女配真改邪归正了？竟然这样善解人意的保护女主？忽然觉得恶毒女配也很可怜嘛。本该是金尊玉贵的神女神格，可命运却让她颠沛流离，一切都给女主做了嫁衣。她这样决绝跳崖，是不是要领盒饭了？没想到这个恶毒女配出场活不过3集。3个渣渣好感加30，当前30。自古真情留不住，唯有套路得人心。总算是用苦肉计引起这群狗男人的心生怜惜了，专门选在这处风水宝地跳下来，不仅是因为留有后路，更是因为此地有些奇珍异草。难不成你想制毒？本尊提醒你，主角光环强大，多厉害的毒都无法杀死他们。断情花实质可让人遗忘过去，断情绝爱，10步之内必有解药。这毒啊，可不是用在主角身上，而是用在我这个恶毒女配身上。他们生性多疑，唯有做一回人畜无害的失忆小白花，改头换面的回去，才能让前尘往事一笔勾销，一步步改变剧情。神历3000年，神女花溪感念双生阿紫舍身救急，遂大肆操办葬礼，诛仙肃立，共勉逝者。姐姐，怎么才与你重新相遇？你哼，这辈子桑颜怎么这么快就命丧黄泉了？真没意思啊！仙儿别哭了，哭得我们心都碎了。到底是双生并蒂，荣辱与共，如今厚葬桑颜，超度亡魂，他定能安息。这小白连眼泪都没滴，假哭都不成样子，偏生2个痴情种还在这安慰他。桑颜啊，可惜了，怪只怪你不是神女的命，偏是被这小人后来居上用，如何？报，桑颜寻到了。什么？葬礼暂停？回禀诸位少主，桑颜如今昏迷不醒，成了木僵，皆因中了断情毒。中毒者不仅会忘记过去，还会记忆紊乱，更重要的是不能被刺激，否则性命堪忧啊！那岂不就是失忆、记忆紊乱？有多乱？夫君啊，你喊本少？在3位神兽世家的继承者看来，谁也没想到我坠落深渊后，竟会在自己葬礼的这一天起死回生，更是失去了记忆，苏醒后错认视线里的第一个男人为夫君，极尽温柔亲密。夫君，你1号狗男人好感加10，当前40。中毒者不仅会忘记过去，还会记忆紊乱，更重要的是不能被刺激，否则性命堪忧啊！喂，男人的清白就不是清白了吗？真要老子牺牲自己的名声去做他的老使子夫君吗？东眼里，谁叫这么多人里他一眼相中了你？知足吧，平白捡了个挂名小媳妇儿。知你心中不甘，但桑颜自断姻缘线，委曲求全，又为希儿让出神女之位，我们终究是亏欠了他。如今之计，也唯有你扮演好他以为的夫君，带回你的地界，好生照顾，望他早日恢复记忆，如此便两清了。只是暂时罢了。希儿出了名的心地善良，定然不会介意的，对吧？我当然不介意，谁会想将自己的未婚夫拱手让人？这桑颜怎么还因祸得福了？但当务之急是炼化混沌灵珠。哼，我能感应到，我离真正成神不远了。欢迎少主少夫人回宫，恭祝少主少夫人万寿无疆，举案齐眉。
先中毒再解毒，的确可以伪造出中毒的假象，好让他们信以为真。但所受苦难，你却只字不提。本尊倒是佩服你的果敢。谁叫我是恶毒女配，活过一辈子的人了，哪还会计较这些皮肉伤？女人不狠，地位不稳。这第一个攻略目标，便是那看似桀骜不驯，实则最纯情好骗的东岩离。真正的猎人，往往以猎物的姿态出现。成为一个人的习惯，只需要形影不离的3年。成了失忆小白花后，我扮演着东岩离柔软乖巧的小娇妻，仿佛早已与他山盟海誓，恩爱情深。而他因为心怀愧疚，在不知不觉间，从对我的不厌其烦到温柔相待，好感度也由40提高至60。夫君，今日是人间七夕节，我便做主，让下人将长明灯布满整个清气宫。传说待到良辰吉时放飞，在灯前许愿，定能心想事成。妾身唯愿与君岁岁年年常相守，不离不弃，共白首。哼，满心满眼皆是我，真是个呆子。念这般滋味，让面上飞。1号狗男人好感加10，当前70。我清楚他在一步步沦陷，我要的是他沉溺在我的温柔乡里，再抽身离去。对了，夫君，我今日忆起关于我们的过去了。你涓涓如歌，在心底泼墨，只一个交错，染一生。争气便众星捧月，要风得风，要雨得雨。可我深知他们不过是因为惧怕我尊贵的身份，无人真心待我，哪怕是自己的心间白月光。花溪神女，她的爱意平等的分给了每一个人，她的目光也不会停留在我一人身上。直到某天，我平白得了个失忆的小媳妇儿，因着愧疚，本少不得已扮演着桑颜的夫君。可她的爱太过炙热，我甚至不敢看向她的眼睛，怕溺在里面。日子久了，我竟也分不清我对她是真情还是假戏。真是疯了！但此刻，桑颜却突然对我说，他想起来了。我的心一紧，原来害怕结束这场美梦的人是我。夫君，你的脸色怎么这么难看？你不该为我感到高兴吗？那都记起了什么？这处洞府是你精心为我打造的琼楼玉宇，这件雨衣是你找天上的织女为我所绣，这些奇珍异宝更是你为讨我欢心而倾尽万顷灵石所收集的。看来桑颜不是想起了一切，而是记忆又错乱了，将我对花溪所做的一切当成了对他。可本上为何会有些庆幸？3年闭关，混沌灵珠竟然还不肯被我炼化，为何我还会越来越虚弱？东岩离送我的礼物，可恶，认主印记竟然都被抹除了。听说花溪神女出关，东岩少主特地为她接风洗尘，大摆筵席。这6阶接着的白月光驾到，享了3年轻浮的替身，可不就得靠边站？你是说失忆了的那位啊？少主与他3年虚情假意，又怎比得上与神女的100年真心痴情？住嘴！少主饶命啊！我们知错了，都知错了。或是这番话传到少夫人耳中，今日便不是遍体鳞伤，而是要被老子抽得魂飞魄散。杜岩离，你不是最讨厌我姐姐了吗？区区3年，你竟然变得如此令我陌生，还容忍她鸠占鹊巢，我的东西便是毁了也不能送给她。你难道忘了，你与他是做戏，你是我的未婚夫？夫君，过去是我有眼无珠，才会将你这些耗尽心力为我寻的珍宝压在箱底落灰，忽略了你的感受。从今往后，我会好好珍惜你的心意，真心是最为真心，花溪他最不缺真心，身边多的是围着他转的人，所以对我的东西也就不屑一顾。你说的不错，哪怕是奇珍异宝，也需慧眼识珠，送给对的人。1号狗男人好感加10，当前80。寻知梦或是缘，相依偎。够了，花溪，做戏做全套。桑颜都失忆了，你就让他吧，等他恢复记忆，再物归原主也不迟。够了，花溪，做戏做全套。桑颜都失忆了，你就让他吧，等他恢复记忆，再物归原主也不迟。离哥哥，我早知在你心中任何时候我都是最为重要的，忍辱负重当桑颜3年夫君也是为了我。只恨铭刻入骨的脸，不负这一场失眠的缘，完整的生活一切都是假的。在各赴岁月。
还不快找天医？夏曦，他这病症最是不能受刺激，你何必如此？为了他凶我。回禀少主、少夫人，桑延他虽无性命之忧，却元气大伤。最重要的是，桑延，你还好吗？还演什么戏？东岩离，你不是我的夫君，我都想起来了。你卷卷如歌，在心底泼墨。1号狗男人好感加持，当前90。纹落，人万千，人影烁烁，人定你轮廓。原来所有的人都将我视作傻瓜看，耍得团团转，唯我一腔真心错付。难怪这3年里你从不碰我，本就不是真的夫妻，对着我演戏你很厌烦，对不对？书记，我不再需要你假惺惺的对我了，这舔狗我也不当了。够了，桑延，能不能别闹了？这3年里，本少心怀愧疚，才委曲求全当你夫君，要星星便给你摘星星，整个四海八荒，谁人不知你被我宠上天？如今你恢复记忆，没了性命之忧，又何必在这自怨自艾，并各回其位，好自为之吧。明明不想对他放狠话的，可见惯了他满心满眼皆是本少的模样，竟见不得他此刻冷漠无情，仿佛谁都不在乎的神情。其实只要桑延服软，本少依然会待他如初。不好了，少主、少夫人，不，桑延姑娘还留下一封诀别书，收拾包袱走人了。走了？本少不信，桑延能去哪？这3年里他与本少形影不离，不可能一下就翻脸无情。那化作尘埃微弱，也要飞舞自己的闪烁。霜波君若无情，我便弃，此生此世不回头。真走了，就一点也不留恋了吗？一群废物，还不快找！宁愿的扑火。偷来的东西终究是要还的。唯你故意刺激桑延，根本不会恢复记忆，根本不会离开我。1号狗男人好感加持，当前100。终于攻略成功了，果然人的劣根性便是唯有失去才懂得珍惜。剧情走向怎么越来越不对劲？作为男主之一的东岩离，竟然会因为别的女人去怪罪女主。我倒觉得失忆小白花与桀骜继承者的先婚后爱剧本更好磕，恶毒女配也该有春天吧。恭喜宿主，世界弹幕也已经开始2极分化了。主角享有书中法则的庇佑，所以无法将主角抹杀。那么一步步改变所谓的剧情，抢女主的戏份，让女主无路可走，获得世界弹幕的认可，最终就能让书中的法则决定换掉女主，进而谱写新的命运。这才是魔神大人你颁布的任务，也是让我攻略这本书里的3个男主的原因，对吧？已经一直知晓，本尊便是系统。哪家系统会自称本尊啊？唯有我们魔神大人一直放不下这个架子。或许也是因为我们皆是书中命运的契奇，结局凄惨，才会惺惺相惜，一眼便能认出来。你既用全部的筹码赌我能够逆风翻盘，我就不会让你失望。你我同在，这所谓的配角宿命又有何惧？当回忆路过这天涯。东岩离如今鬼迷心窍，假扮桑延夫君竟是还扮上瘾了。为了他，不仅与我退婚，更是急疯了，在四海八荒寻遍桑延的踪迹。这移情别恋之事，闹得人尽皆知，谁不看本神女的笑话？希儿，东岩离只是一时误入歧途，你还有我们。本殿定当永远站在你身边。区区恶毒女配，竟真有本事让剧情脱离正轨。多希望桑延能够永远消失，再也不回来。永远消失？南玄少主可否介意不说话？
谁这么不知死活，竟敢拦下南玄世家继承者的辇车？是我，桑颜，特来投奔南玄少主。多希望桑颜能够永远消失。你可知东眼离因你痴狂，在四海八荒便寻你不得，你如今又为何会想着投奔我？你就不怕我会将你交给东眼离，或是杀了你，为希儿出气？东眼离布下天罗地网，我无处可去，我只想摆脱过去，而脑海里第一个想起的人却是你。到底是希儿的双生姐姐，不可放任不管。六界盛传南玄世家继承者玉面菩萨心，而你亦是那日我被凶兽环伺，唯独率先开口相救之人。这份温暖，桑颜一直铭记于心，也想赌一赌你不会害我。2号狗男人好感加10，当前40。宁愿斗过，换我成为你的一朵。攻略高岭之花的第一步，便是让他领略从未有过的风光。行胜于言。南玄少主出了名的洁身自好，唯对花溪神女动凡心，可如今身边竟破天荒的多了个宫娥。哼，这宫娥终日戴着面纱，不敢以真面示人，定是奇丑无比，绝不可能走进少主的心。如今还胆敢将少主这片冰川装点成满园春色，待少主归来，定会施以鞭刑，将他抽得魂飞魄散。麒麟宫向来四季冰寒，今日为何却百花齐放？南玄少主，我一直想报答你的收留之恩，好在我本体是双生莲，见此处荒芜，便施法让冰雪消融，枯木逢春。即便你不便灼灼颜色，也可通过沁人的花香，尽享人间风花雪月。这熟悉的花香，似在梦里也有过。幼时，吾曾因天生目盲而自卑忧郁，由此促生心魔，深陷梦魇。然而危难之际，却得有一阵奇异花香引，寻香而去，才从深渊走向光明。那也是吾第一次见到曙光。今年后与花溪相认，才知花溪摘了自己一半双生莲的花蕾，对吾施以援手，净化吾心。可如今这花香，兴许是两人并蒂双生莲，气息相同，才会觉得似曾相识。 2号狗男人好感加20，当前60。擅作主张，下不为例。好感减1，好感减2，好感减3。宿主，2号狗男人不比东岩离那个丑货好攻略，他自诩不近女色，哪怕破例将你收为宫娥，如今连连闭关，与你毫无接触，这好感每一日都在下降。攻略高岭之花的第2步。 越是清心寡欲，越要成为他不可言说的禁忌，让他这颗冰冷的心沸腾起来。算算时间，如今南玄商闭关已有7749日，他常年浸泡玉髓仙池，此法虽可助他静心禁欲，却让他淤积阴寒。而我在麒麟宫种下的花蕊中，不乏彼岸花，初闻清香宜人，久闻心猿意马。 如此促成相生相克，便能获其心神，造其幻境，逼他破戒出关。我为何会浑身燥热？谁在那儿？南玄少主，你的脸好红啊，可需奴婢为您解忧。幸好只是一场旖旎的梦，可吾为何会想起桑颜？哼，实在不可理喻，还是出关研读佛经，去自己心中杂念。 2号狗男人好感当前70，宿主此举不仅加回南玄圣此前扣掉的好感，甚至还更进一步。经仙池一梦后，南玄商不再闭关，那颗冰冷的心似乎被我渐渐捂热。或许他也不明白自己为何会被我牵动情绪，故而佛经不离身，木鱼敲半天。但若想真正走进高岭之花的内心，最重要的还是知他所痛，不离不弃。再冰冷的人啊，心底也有不可触碰的逆鳞。
听说了吗？今日是南玄少主的生辰，家主却讳莫如深，接迎着生辰，同时还是南玄少主王母的忌日。当年家主夫人心灵破碎，难产而亡，以至于诞下的南玄商天生目盲，体弱多病。只可惜南玄世家嫡系人丁凋零，就他一个独苗苗，不然也轮不到他这瞎子做继承者。依我看呐，等他接手，这如日中天的南玄世家就要调出4大神兽世家之列，沦为末流了。少主是这天底下最好的男子，他待人宽厚，才让你们这群杂碎胆敢在他背后嚼舌根。呸！这样的流言蜚语，少主不知听了多少遍，他既无话可说，你一个宫娥叫什么？少主的眼睛一定会好的，你们等着瞧。我早已习惯世人偏见，却从未想过会有人坚定不移的为我撑。2号狗男人好感加持，当前80。我看见了，小九是吴的人，他的意思即是吴的命令，违者如此，即行处置。南辰少主，所有人都记得今日是你王母的忌日，却独独忘了这亦是你的生辰。我不希望你记起自己的生辰时只有无尽的伤心，所以就像凡间记载的那样，为你做了一碗长寿面，愿你平安喜乐。我从不过生辰，只有凡人会有缥缈无期的怨气，我不需要。少主就没有期待过自己的眼睛会好吗？我认识一位神医，可以医治好少主的眼睛，这便是我想要赠予少主的生辰礼物，你信我一次好吗？好。你的眼并非无药可救，但最好的药却是别人的眼睛，以眼换眼才能焕发生机。恰好你身边这位宫娥就有着最适合你的眼睛，不如……什么？不可，绝对不可！我不需要旁人的牺牲来成全自己。怎么回事？我知道少主是不肯接受，但桑颜却是心甘情愿，早就决定好了。我叫南玄商，南玄世家继承者，天生目盲，自幼丧母。世人皆说我不过是投了个好胎，嫡系人丁凋零，才轮到我这瞎子当他未来的家主。他们的偏见根深蒂固，压得我喘不过气，虽一直恪尽职守，力求完美，不让外物扰乱我心。旁人眼中藏在我内心深处的白月光，也不过是因为花溪在我年少走火入魔时施以援手，对他说情恐怕没有，说恩却重如山。我本以为此生会循规蹈矩地走完这漫漫仙途，直到我无处可去，我只想摆脱过去，而脑海里第一个想起的人却是你。为了满足白月光的心愿，我将桑颜收为宫娥，却从没想到向来古井无波的心竟也会为了一人泛起涟漪，逐渐有了喜怒哀乐。更没想到他让我看见了姹紫嫣红，也让我看见了原来我也能拥有一抹曙光。你的眼并非无药可救，但最好的药却是别人的眼睛，以眼换眼才能焕发生机。我知道少主是不肯接受，但桑颜却是心甘情愿，早就决定好了。所念皆星河，辗转里反侧，你占领每个永恒的片刻。自此我眼疾痊愈，摘下眼纱，此生却第一次红了眼，流了泪。2号狗男人好感加持，当前90。别怕桑颜，我带你回家，以后我做你的眼睛。毫不犹豫，银河里陪你去远行。自南玄商眼疾痊愈后，这座万古冰山仿佛一日之间融化了，望向我的眼神中尽是脉脉春风。他说我将眼睛换给了他，他愿意做我一辈子的眼睛，将所有的温柔都献给我，永不负我。唉，眼瞎子真累，不过倒也多谢魔神大人给的道具，让南玄商暂时复明，攻略更进一步。男人的承诺，即便说得多么情深意切，也不过是镜花水月。哼，当然，除了本尊这个万里挑一的好男人，至于南玄商，即便你表面上已经为他付出所有，极尽手段，他对你的好感依旧卡在90，尚未攻略成功。不过是因为花溪在他心中还尚有一席之地，想要将这个朱砂痣在他心头彻底弯曲，成为他唯一的心尖宠，就要手
猪带兔。瞧，这便来了。伤哥哥，魂盆灵珠迟迟无法炼化，甚至造成反噬，不仅致使我元气大伤，越来越虚弱，如今更是罹患绝症。在生死之际，我能依靠的唯有你了。希儿，你放心，我定然倾尽全力助你，但我要如何做？我与姐姐并蒂双生，如今唯有弯曲她的连髓为我作效，方能续命。我与姐姐既是并蒂双生莲，便心有灵犀一点通，自然也感应到她就藏在伤哥哥的麒麟宫中。但我知晓你将她收为宫娥，定是想为我出气，好生折磨她。如今让她给我做药人，为我献出连髓，也理所当然呀。前世花溪也是借此向3位神兽世家的继承者装可怜，让他们合力剜了我的连髓，为他续命。桑言，若无你的连髓入药，希儿的生命就会一点点流逝，她都患绝症了，你让她又怎么了？你失去的只是连髓，希儿失去的却是爱情与生命。你的价值远远不如花溪，所受苦难便是你应得的，就该认命。失去连髓后，我不再对世间抱有分毫希望，由此走火入魔。霎时间，世人皆视我为灾星。元始天尊出关后，便认为我永远无法成为神女，放弃教化我，让花溪得到了神女真正的传承。万念俱灰后，这才化作红衣厉鬼，是与花溪同归于尽，踏成了跳下诛仙台，魂飞魄散的悲惨结局。如今剧情提前上演，这一世我的东西即便是化成灰烬，也绝不会让它沾染半分。伤哥哥，你的脸色为何这么差？难道在我与他之间，你反而舍不得他了？希儿，我可以帮你挽去他的连髓，但代价是我们退婚吧，以我过往一笔勾销。什么？已经为了他，要与我划清界限了？这些时日，我看清了自己的心，原来我对你并没有爱意，只有感激，所以欠你的恩情不会还清，但无这下半生，却要赔给他这个为我倾尽所有的傻姑娘。无妨，伤哥哥，我答应你，至少在这一刻，你选的还是我。盘旋少主，原来你也会像旁人那样弃我于不顾。桑言，不，别听我解释，是我一次又一次的看错了人，所以你们从来都不会选我。完了，这个疯女人居然要引动9天劫雷自爆内丹，那还怎么剜出她的连髓？不，桑言，快停下，不要做傻事，给我一个机会，让我云手为你赎罪。你会后悔的，盘旋少，我的东西即便是毁了，也不会让给他。你是天空的云，我是海底的鱼，能相望却不能触及。停下，桑言，求你了，停下来！这一道道9天雷劫，也算是对我世人不敬的惩罚。盘旋少，你再也得不到我的真心了，我也永不原谅。那记好了，这是我真身的模样，我可是你的救命恩人。以后你若忘了我，哼，我们就是陌路人。这是桑言的原形，原来一直以来我都认错了白月光。南玄少啊，南玄少，你竟眼盲心瞎到如此地步，错将另一朵双生莲当成自己的救命恩人，将他蒙在鼓里，伤害了自己最重要的人。2号渣渣好感加10，当前100，恭喜宿主成功攻略南玄少。哇，这也不枉我演的大费周章。还别说，魔神大人，你这屏蔽痛感的南玄伤 buff 可真是好用。当然了，这是转移疼痛，你不痛，本尊痛罢了。本尊宠你一回。伤哥哥，还不快冷静下来！你竟然有了入魔的迹象！苍炎，都是因为你的出现，身边视我如珍宝的人才会一个又一个想要离开我。为何你不能永远消失？你一定要魂飞魄散，才能解我的心中之恨。
花溪，没想到你心肠竟然这样恶毒，若非桑延引动9天劫雷的异象，本少主还不知道他竟遭受了这样大的委屈，被你逼到了绝境。事到如今，本殿不可能再让你伤害到桑延分毫。你们不，一切不该是这样的。这剧情走向可真是峰回路转。要我说，拴不住男主心的女主才不配当女主。恶毒女配竟逆风翻盘，引得2位男主齐刷刷转变心意。女主一手好牌打得稀碎啊，还不如经常拧螺丝算了。众筹换女主。没想到世界弹幕居然开始给恶毒女配站队了，花溪这女主当的可真失败啊，这下可有好戏看。那么无押宝的人也该换。你们都站在他那边，可笑你们如此坚定的选择他，却是曾经伤害他至深的人，示爱的深情彼此好贱。即便眼下我忍气吞声，他又哪里有福分活到你们家的头上去的时候？他呀，马上就要被劫雷劈得魂飞魄散了。不，慢站着，桑延好像在渡神前。让我炽热一束光，点燃世间的凤凰于飞，游龙出海，万声对天朝拜，实在是千古难遇的意象。古往今来，这般祥瑞之兆，唯有真神现世才会有。不可能，桑延怎么会？好痛！我的混沌灵珠为何会认他为主？花溪，鸠占鹊巢的太久，都让你忘了自己是个什么货色了吗？偷来的东西永远也不会臣服于你。你竟然真的渡劫成神了！不，这世间只能有一个神女。桑延，你失去神格，就如同3魂少了6魄，我再渡劫也不过是个半神而已。而我早就与你的净世青莲神格融为一体，此次炼化混沌灵珠，亦不过是为了承接神格带来的强大力量。如今我便要冲破封印，冒着暴体而亡的风险，将你就地斩首。哦，你赖以生存的净世青莲神格，亦是你当初趁我化形渡劫时夺去的。花溪，我曾视你为至亲，你却深知刀子往哪里剜最痛。可如今，这所谓的神格，我也不需要了。什么？竟然是混沌创世莲，世上最好的神格，莫非已经换了？早在我成功攻略2个男主后，世界弹幕纷纷倒戈，大有封我为新任女主的势头。因此，这书中世界的法则将不会再限制我的力量，甚至出现新的剧情走向，我才得以破而后立，涅槃重生，甚至获得更强大的能量。哼，花溪，这辈子我不仅要你输得一败涂地，还要让你一无所有。爱你者弃你而去，你爱之物尽皆毁之。能被你融合的神格，我不屑再夺回，愿弯宠。灰飞烟灭吧！不要被打回原形！董元礼，那学少，难道你们就眼睁睁的看着这个毒妇虐杀我吗？你们，莫哥哥，救救我！我只有你了。我知道你不像别人那样丢下我，会永远选择我。当然，我一直以来选择的都是。没想到恶毒女派竟然扛过了9天劫雷，进化出混沌创世莲的神格，还从人人厌弃到拥有2大男主倾心，这样逆风翻盘的剧情，女主舍他其谁呀？决定了，改立桑延为女主。什么七七八七的，当炮灰算了。自然谁是女主，本店就选谁。没有利用价值的人，就该彻底消失。为何你也要放弃我？放心，本店生来便能听见世界话外音。很快本店也会送桑延下地狱，同你姐妹团聚。在原著中，男主虽有3个，女主却只有1个，说明女主才是这本书的核心。而本店将女主献祭，吸食她的气运，本店便可以不再受剧情束缚，成为这个书中世界的主宰。桑延，
本殿早就看不惯花溪恃强凌弱的所作非为，只不过碍于她是世人眼中的神女，是本殿名义上的未来妻主，所以才一再忍让。如今你才是天底下最为尊贵的女子，那么本殿处置了她，便是对你的投名状。哦，原来西君莫一直在伪装，他对花溪根本没有真心，所以才会面无表情的让他灰飞烟灭。可在原著中，3位男主对花溪千娇百宠，东岩离是因为年少爱慕，南玄商是因为救命之恩，可那西君莫又是因为什么才对他不离不弃啊？宿主检测到西君莫同样觉醒意识，能够窥见世界弹幕，所以他随弹幕反馈而做出反应。哦，3个男主中只差西君莫没有攻略成功，但是如今已经不需要了。如今我是女主，他是男主，同样都是主角，主角杀掉主角是不会遭到手中法则的阻拦的。那么真正的复仇现在才开始，一个都不会放过。桑颜，过去是本少被蚩尤蒙了心，这才舍不得你的好。如今本少已经看穿那女人的蛇蝎心肠，只想与你厮守一生，延续我们的天定良缘。你原谅我，让我们回到原本的轨迹好不好？是本殿眼盲心瞎，认错白月光，不慎伤害了你。桑颜，余生可否给我一个赎罪的机会？姻缘线断了还可以再接，只要你愿意，我们依旧是你的未婚夫。东岩离、南玄商，你们都曾给过我一丝希望，却又亲手掐灭，让我陷入绝望。所以弃我去者永不远了。你们3人之中，唯有西君莫还未背叛过我，所以他便是我唯一的未婚夫。本殿求之不得，届时便宴请4海8荒，喝我们的喜酒。4海8荒有头有脸的人物都来赴这场喜宴，真是一场盛世婚礼啊！更戏剧的是，3位男主中，1位成了新郎，2位成了伴郎，大型修罗场啊！要我说呀，恶毒女配终翻身成神女，拿回属于自己的一切，到这一幕就该大结局了。本殿早已在这婚礼上布下天罗地网，届时只需与桑颜3拜天地，献祭仪式即开。不过亦有意外之喜，东岩离与南玄商踏入阵法，入了这局，便也只会有来无回，一同成为本殿的养分。多少年了，本殿一直遵循剧情，无法拥有自己的自由，如今终于得以反抗命运，本殿能否成为唯一的主角，就看今朝。1拜诸天神佛，得天必有；2拜山川日月，与天同寿；3拜夫妻同心，情深不悔。怎么会这样？我身上的神兽之力为何感应不到了？成了，终于成了！老子再也不受那狗屁剧情的牵制，而是不对，本殿的力量竟然也在源源不断流逝。桑颜，你为何安然无恙？我当然无恙啊，因为被献祭的人是你们3个。瞧，这3盏灯分别代表着你们，轻轻一吹灭，你们的生命也就走到了尽头，拥有的神兽之力尽归我身。桑颜，你为何要做得如此绝情？本少纵使有错在先，你也不该如此恶毒啊！桑颜，我也不奢求这辈子得到你的原谅，只打定主意默默守护你，你就不能放过我们吗？恶毒！当初你们罔顾他人生死，助纣为虐之时又高尚到哪里去？如今你们毁了，以为掉2滴眼泪说些好话，装作深情守护的模样，我就会心软吗？哼，或许你们想不到，我已经活过一辈子了。如今浴火重生，不择手段地获取你们的真心，只为此时可向你们索命。什么？难怪你忽然就变了个人似的，原来你一直在算计我们。我最不喜欢男人怀着爱而不得的遗憾，光鲜亮丽的坐拥金山，孤苦一生的戏码。我要你们真正感受何为切肤之痛。此刻吞噬你们的力量，用你们的鲜血去为我铺路，才能成就我从今往后的锦绣人生。住手！我不要会被破散！
至于你，西君莫，从始至终你都在虚情假意，为达目的不罢休，所有人都可以被你牺牲。如今我将计就计，你也尝一尝自己被牺牲的滋味，葬身在自己苦心研练多年的上古献祭阵法之中吧。桑颜，看来你也觉醒了。怪不得你一个恶毒女配，却次次能阻挠剧情发展，像是预知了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可你如今就算是成了书中主角又如何？总有你不得不向剧情、向命运屈服的时候。你也不过是个供人取笑的傀儡罢了。你斗不过书中意志的。哦，是吗？那就在地狱看我如何风光，如何翻盘好了。都收拾完了，接下来就该轮到你们了。什么剧情，我不乐意走；什么女主，我不稀罕当。糟了，剧情彻底崩坏，3个男主通通魂飞魄散，桑颜这个工具人竟没有半点觉悟，想着倒反天罡。哼，整个世界都是一本书构建，我们可是整个世界的意志，你永远凌驾不到我们之上。我们给予你女主的身份，自然也可以收回，让你继续做回恶毒女配，永世不得翻身，一辈子当个炮灰。仅凭你一人想要推翻这个世界的意志，何其可笑！现在乖乖求饶，依然可以做唯一的主角。吸食了3个男主的气运与神兽之力，如今的我已经有了与你们对峙的资本。况且谁说我是孤军奋战？一个配角觉醒，自然也会有另外一个配角觉醒，同我一起抗争这不公的宿命。是在寻找大雨滂沱，争夺谁的怀抱，每分每秒对我都算是煎熬。谁对谁错，爱多爱少，不需要再计较，只是我曾这样深爱过。天啦噜，反派竟然华丽丽登场了！他怎么会提前冲破封印了呀？还没有到他的戏份呀，不应该呀！难道他也觉醒了？放开我们！为何能看中我们？当所有的剧情都被改变，剧情法则就再也束缚不了我们。你们自诩凌驾一切之上，却不知只要抓住你们的真身，用绝对的力量，就可以彻底消除你们这些意志，而这个世界就再也不需要遵循你们设定的剧情而运行。别这样，有话好商量，将你们改写成女主与男主。不需要，每个人都是自己人生的主角，宿命是要掌控在自己手里，绝非任由你们操纵。我们自由了，从此以后天高海阔任鸟飞，你我呢都不再是书中的配角，我们终于能做自己了。北冥素，重新认识一下，我叫桑颜。桑颜，皇后先投你，还请多多指教。皇后千年间获得元始天尊真传，成为了世人眼中的神女。我做了许多曾经想做却不敢做的事，时而周游山海，时而救济苍生，却也时不时的遇到北冥素。只是自从脱离剧情设定的束缚后，如今的她不再受世人的厌恶唾骂，为6界挡去无数天灾人祸后，就变成了受人爱戴的神明。不少精怪仙女皆倾慕于她，俨然成为了一个活脱脱的万人迷。北冥素，你这万年寡王不去同仙子们风花雪月，成天跟着我做什么？哦，你该不会是想把我当做挡箭牌，与你挡去那些桃花债吧？喂，我们可是患难与共的道友啊！可是道友也是可以变成道侣的呀。北冥素，你个混蛋！我把你当兄弟，你居然想睡我！哎，姑奶奶，别打！哎，别打我！